演出名。哪一族？泰鲁格族。那跟我妈不同族，我妈是金钱不满足。我们今天第一关就比唱歌，好不好？没有。中间那个还没妈妈煮给酒本身。那个婆婆中午一喝哇，今天晚上才醒来，睡到小孩不知道在哪，真的。你看人家透标是地，很清透。你要知道，基酒追求不是清透。中声音呢，很爱去从中间。我能等一下哦。我就等。英喜部落客闹够球，来挑战。带枪比你嘿。还比了你。哎，拿掉。啊，我想带整集了。真的比较。魔音不来闯哦。没有。我唱到第4个字，那个他们版权费就要快去收。好啦，怎么个那个伴奏该够熟嘞？你真的要这样带走吗？真的啦，让我帅一波好不好？是你刚刚4代还看到讲，哎，马 Cam， 你戴墨镜哦，还好看呢。真的。因为1/3唔减退嘞。好啦，这根本你有那个超高人气的这个网红。哎，讲到高人气，那个人气哦，比你哈够讲的按到高人气哦。超高。我们要铺红毯了。真劲哦。韩国嘅点阅率超过100万粉，哎，你两晒粉丝韩国，然后讲哦，2位哦，咱出两片哦，都会非常厉害，够秀。哦。所以算是网红跟歌手的大对战。其中一位哦，佢特别罕有参加过，韩国系秧歌哦。哇。哎呦。秧歌呀，秧歌。秧歌。是赢的啦，不是跟人家。咩演高，今天就不一定喽。好，我说呢，看他家的个第2专场料理的表现都牛掰。好，来期待。先来分享到今天评审欣赏，马上来分享到嘅係阿志劉師傅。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，來吃掉。兩個好，再過來分享到係林俊傑林師傅。大家好，師傅好。好，3號嚟嚟分享到鳳吹嘅沉水炸來自台中和平嘅媽媽同妹嘅 Q 下來哦，分享到張彩瑜以及賴斐輝歡迎。我係兩姊妹啦。好，3點下來看一下白camp兩次，就係呢個老朋友咯，佢哋係類似表弟公館嘅表兄妹，佢哋係蔣玉潔、陳夢橋。大明星。哎呀！有點面呢。彩雲姐，因為按好，今日帶下乜嘅啦？客家3角魚啊，3個月。七甲做嘅。東橋哎。東橋。好好吃哦。而且彩雲姐都有心，點解他們做料理，航空亞哈呢？裡面經過了人生的很大的挑戰。對，你看他可以是發揮己力來服務需要的人，錯嗎？錯。因為我媽媽從去年的母親節過後，從鬼門關同我救轉了以後，我都發現呢，我要幫助看較多失業的人，所以我都去上課去考證照。做一個居服員，對，都得幫助更加多的人呢。居服員要一條路，真的是很有意義。今天你一定會得冠軍，謝謝。我挺醜，但是夠加深我們得會這個，我跟你說，高人氣到底怎麼做到的？係翕乜嘅樣片係嗎？韭菜，綜合韭菜，當然都韭菜。韭菜是韭菜嗎？韭菜啊！韭菜，不是你當年就煮菜，當年就煮菜。你現在職業是家庭主婦。那煮菜就是天天用 Q 卡的 hip， 用煮菜來當做你的主題。對，當年煮菜，就乜嘅本係老公生意是，都太。所以散影哎呦，就是你們3個人有點居家的這種。好厲害哦！哎，鼓手我要煮，你看彩雲姐安排做料理，斐輝又是這個人氣的料理網紅。藍隊要不要先棄賽？藍隊帶來才藝表演嘞，這個真的不是才藝表演。我們這個真的是才藝表演。來，今日哦有看到夢橋來嘞。你怎麼一年比一年漂亮？先真的，看起來有卡超嗎？有卡愛。你有太牛了。好朋友才能開玩笑啦。哦，今天帶你的。你嘅阿哥。哦，帶哥哥一起來。我阿哥佢本身係。他是原住民，比佢演出名。哪一族？泰魯格族。哎呦，那跟我媽不同族。我媽是金錢不滿足。泰魯格族可以教大家簡單講一點。那我教大家就你好嗎好了。
唔比較熟好，唔比較熟烘，唔比較熟好，唔比較熟烘呀，要有一个 grooving 哦。有。 MBS 好，哦我们要不要直接用唱的？好啊，因为它其实佢有一首歌诶，迄佢去甲创作嘅，佢嘅歌名就係 MBS 好。好，来吼一下，我们学一下。好，学一下。唔比較熟好，好，唔比較古巴呆。我是要那一你个代打你孤黑你，很必要错。一个个数的后数跟比亚路阿莫阿奇库布丽娜。我们今天第一关就比唱歌，好不好？没有，没有这些做不要件事情。哎呦，真劲好汤呢！所以龙沙赌又到卢红来表演，有街头艺人这样子，超有在椰林大，不是椰林大，不是台大，那个是什么？信义区的香缇大道，那个是1级战区，超傅聪李怀念长。懂你。哎呀，而且孟桥人称客家邓紫棋哎。冇啦。等一下到主菜时间，假是有机会是不你龙沙来闯看一下。好，而且听说唱歌不会加分哦。做菜并唔一样，你得出嚟唱歌。你上次拿3000元走呢。有对不对啦，松拜有啦。这次乘胜追击。因為松拜有阿姊啊，阿亞拜藝超有阿哥，阿哥 OK 啦我得加油，我得加油。哦好啦，不管用的啦哈。你等下show一片驻唱，一片唱歌没做的。好啊，要到毕业后发比出，你没做的，全部先放下。因为我先跟大家讲，等一下嘅基本功，让俩两家冇关系，冇关系。现在已经好 PK 赛喽。向前变困啊！这一关要用神奇嘅方式来考验两嘴料理嘅基本功有几层，还有对食材嘅认识有几多。当然，夫家人之间嘅团结合作咪系当重要嘅哦。大家准备好吗？一家之主准备来 PK 咯。PK 赛嘅時間呢，哈，都到你比低度一聽沒不用麥克風。啊，每又暗呢。也我们是参加一家之主，不是闹热闹。那恐怖箱哎。哎呦，等你讲哦，应该就台单啦哈。不是。好，但是我先让大家講下，今日合題數，因為兩家配合全副考驗大家就係熟圖。那它還有都有政策就講，第一配合到攻擊又相關，第二配合到你的手勁兒又相關。好，嘿啊，舉個先，金好。會用工具的。工具。搶球。我們就是透過工具成為社群平台的網紅。我們就是靠上對。我們本身的聲音就是工具。哎，我們的工具是什麼，知道嗎？身高嗎？愛。你又嗆他，愛，懂愛，不能，才開場沒幾分鐘呢。他今天穿比較高了。有嗎？有了，哎，有呢。好了，但是跟老訓夠冇相關啊。等一下3年之後還有強下打開來了。好，3、2、1，搶打開。你很高，你很高。你這個是要拿來墊腳的嗎？我可以踩上去。好，風吹條牛慢來搞嘞，等一下就時間的限制90秒，時間裡面呢拋到重量除以重嘅面是做得到幾分？彩雲係做媽媽了一天，冇問題。冇問題。那電腦還下小李孟橋，怎麼會擔心？他今天就沒有贏呢？他只有 MBS，好，感謝而已。等一下是認真比賽哦。我會認真。好，對，會哦。好，來，開始就會開始。準備了哦，大家3、2、1，搶開始。對，好，要用板用，用板用。好，偷看一下，加油，那個角度很重要。我用的力好像比你多呢。不要笑，年輕感也用到數呢。媽媽加油，媽媽我們會，媽媽快點。我現在是安全為首先，我是安全為安全為，快點。他們是又安全又快的。我們視覺上不能差太多。我要優雅，換一個然後困住後。如果真的輸太多，只好打歌了。你們就已經打一首歌了，用手傷。彩雲姐，我們只有準備1顆紅腿。還有吧？還有哦，還有1顆紅腿。有嗎？媽媽加油，要不要換下一顆？可以換下嗎？那一顆可以結束。哎呦，親奶！還有多少時間？好，那我可以換1顆，對不對？因為它危險了。好。你走開啦！還需要比嗎？走。
哥哥，你支持一下孟乔。慢慢的，慢慢的，不要啦！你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。还有几豆苗啊，孟乔手快酸了。我可以临时换队吗？对，用按钮。 4、3、2、1，哦，虚电动，哎，这有史以来我最不用用力的。真的。韩国又死日了，应该想抢问一下制作制作人，我们师傅还要请就位吗？真的不用了吧，好不好？不用称职了啦，来对不对？大家省个时间呐。因为真的术业有专攻因为你那个小啦。山丘，这个是中央山脉，没关系，我可以把它当麦克风。好啦，咱来看一下，因为虽然下倒，不过大家先来看一下都在几冲。到底输多少？好了，师傅抢球不会。好，先来看一下风锤给风锤推就几冲。哇，真的，我们这边外面都不用放进来了，没关系，我今天都不在意，剩下也不用放了啦，我觉得。难得赢那么多呢。他们在测的时候讲一下，那个周末常常可以去哪里支持你唱歌？泰嘎州的都信义或者是西门，著作单位可以收他广告费。开始宣传。因为我们可能今天只有宣传的这个。检查一下这个桌面我们没有要列入评比哦。可是我必须说，好像都是我们这一团歌曲。咱处于小的先哪一家？秋宽师傅中嘛该演出现嘛该。那你空人唔敢吃。来这一个。非常好吃。哇！那阿纪也带一段。好，先来看一下风锤给风锤推就几冲。哇，真的，我们这边外面都不用放进来了，没关系，我今天都不在意，剩下也不用放了啦。难得赢那么多呢，377。好，377，恭喜。好，等一下玩一下你们一。定要超过77哦。没有把握呢。好，看一下。哦，有啦，跳高几多？几多？有啦，有点棒哦。冇190。弄过来，你什么时候这么节省的？好啦，咱公布一下姊妹选择系193。还用看起来就代表讲风吹得到1分。好，莎莎就来看一下天意配合了。 3號嚟了，金號天衣比哈都帶你講。好，同樣係屬土嘅部分呢，我們家下又講係攞手劲儿又相關。還有這一關呢，也是這個玉米罐頭工廠所指定的關卡。等一下梁生會負責來搏嘅爆玉米，看馬莎搏嘅合夾掉。那這個遊戲規則就會講哦，最快完成剝玉米粒的花的秒數最少誒，是做啲線落去。 量一下，2個以後上得10個聽筒了哦，好不好？多一粒杯，多一粒會加1秒鐘，啊上擺就溜到大家教一下，就開始先落去對半，然後再個10個用剪刀，啊用動一下，不給裂開來，啊用下後巴。冇問題。好，平他常單手可以抱2個小孩。那你單手可以幹嘛？我可以搬器材，喇叭，对，你知道他們剛剛私底下怎麼講分工的嗎？他說，因為他這禮拜6還沒有要彈吉他，所以派他。手還可以有復原時間。也都有道理啦。好，來嘍，見證奇蹟的時刻嘍！抬槓3、2、1，比手快時。加油！一開先拔一個的讚，省時間。加油加油！聲音壓縮哦。不要看他，我們專心。轉，好加油！你是太魯閣族的驕傲哎。 沒關係，不用動到底，不用動到底。論，有裂開了嗎？没有，沒裂開。很棒很棒。用力放在這裡動，打開，用力這樣。對，有了哈100分。走得快洗嘞。你很棒，你很棒，你已經贏了，贏了媽媽。不要管他，不要管他，你可以，很棒。不要管他。我已经要煮玉米浓汤，還要整排整排。可以。我感觉我好像在对自己讲话。可以的。可以。不可能2位都來打歌呢。可以，加油，可以。好，加油，好，可以。玉潔加油，玉潔加油！我要馬上進行。拿出搬器材的力氣。加油！這個是你不要用手指整排這樣。原客大戰，原客大戰。原住民不能輸。加油！這個很順利，你一開第1刀就贏了。
这个顺顺的啦。还有，对，我们快追回来了。东市之打开来，打开来。董事们哈。对，妈妈。哇，你看，我们泰鲁格的勇士。啊，你脸怎么都红了？我很紧张，我很紧张。好，赶上了，不要看他，不要看他，你追上了。他那个都是还有上面抱胸泥的，不要管他，我们赢在最后就好。对，我们可以清很干净。因为如果他们有伊利料是要加描述的，他们现在哇，最凶的欧洲啊！走的可以，干净，最后那边。没错，那边检查看最后1秒。好，那个没有按0，请按0。要不继续，我们是比最后秒数。先不要庆祝那么快，各位姐姐们。你的桌子好干净。检查点，检查点。没有要检查桌子吧？我检查一下哈，因为他说那个一点点没关系嘛哈。对，一点点吧。那边没关系啊 ，OK 啊，我们没有。亮哦，最后结束，耶！玉姐，你的手是安全的。哎，好厉害啊！平安。哎，真的厉害呢，你不疾不徐呢。不疾不徐啊，呛死不软，呛死不软的。检查一下。这个桌面我们没有要列入评比哦。可是我必须说，好像都是我们这一团歌曲。是吗？怎么这样？你们到底是不是同一队的？没有哦，师傅，你刚才说要完整1颗在上面才要加1秒，对不对？所以那边冇。 Yes。好，那看一下蓝锤感觉爆胸米。好，那富裕创的番群，那我们就来比最后的成绩喽，好不好？好。最尾吼，风水用的係2分24秒，蓝锤係2分48秒，蓝锤用的下多，所以 more food， 风水得到1分。太多分了啦，你们。好刺激啊！分1点呢。好啦，等下你们煮菜够不你唱一首歌啦哈。大家让他先休息一下，看一下今日子良师傅帶來乜嘅澎湃料理，我留大家分享哦。主廚素魯菜，今日子良師傅帶來乜嘅好料理呢？唔過大家都要認真看，特別係藍嘴哦，到底好不好？菜名係乜嘅呢？今日要做的菜係客家小炒煲仔糕。客家炒喲。煲仔糕係嘛？煲仔糕係廣東菜一種有啲像人哋客家人的水飯嘅，但是客家人的水飯係較軟，煲仔糕較硬。 它有一些 Q 度，喺度看今日的食材。好，今日主要有一客家炒嘅係，我先炒好嘅。今日搞嘅唔係客家小炒，所以我先嚟炒好來。好，我切一粒嘅，細粒嘅，啊，個再來要多乾丁，然後要開洋、蘿蔔乾，個要韭菜，大家切一粒粒炒嘅，變咗水飯嘅蛋糕嘅嗰種料嘅。水飯嘅係用再來米粉，今日我用3種粉，嘅馬蹄粉。 再來米粉，各位糯米粉，去調的，所以我較 Q。馬蹄粉是什麼？馬蹄粉就係荸薺曬出來的粉，因為它有另外一個名字叫做馬蹄。對，因為客家話就很多馬蹄。哎，馬蹄。哦，單用音。哦，人家先來調比例哈，馬蹄粉比例哈係1哈。好。呀，糯米粉比例係2。呀，再來米粉比例係4。 哦，再來米粉我下豆豆。因為主要其實佢係喺水飯嚟變過來嘅，佢只係加嘅馬蹄粉，然後呀糯米粉不會有 Q，有一些黏度啊。哦。所以呀，一定要用水，一定要用溫水。哦。冷水係姜人輔助將佢燙熟，佢燙熟落去嘅話，會黏，有個結佢凍黏。係，錯。啊，一碗圖它要做差不多80圖左右嘅。美輝，你要學起來哦，因為你下一支影片就用這個。對，我怕你的觀眾會點播。因為下去就做燙熟嘅，嗰個水嘅比例是6克粉嘅1比1。比如講6克粉嘅用它100克，人家水就係100克。可是你煮給一些人又不按到你。因為因為示範，因為時間的關係，因為示範分要寬樣的整，啊時間會讓要高。也調好誒，係當冰一客家小炒，因為客家小炒一開始冰落去嘅話，用小水沖落去嘅油水會分離。哦。會整起來會當過一層油，帶下張去拌嘅安尼。所以一下佢已經溫度冷下來，一調落去，佢就唔係，其實一係講。
像甚至做菜的呀，小炒的料就可以改菜的那种。把鱿鱼拿掉去做有的。干杏鲍菇那哎，种。可以改杏鲍菇啊，改那种的素肉圈那种的。啊，搅到像安尼，有一些黏黏黏的。过来就拿豆瓣好。哦，按7天。而且不能倒满嘛。哎，一天只能差不多5分到6分。我捧起来係天魚叫佢長大，天魚本有空間比小魚落去，叫佢膨脹以後再入下去。哦，我小講。哎，所以如果唔假使講老魚撞到黏黏的話，佢一裝起來佢就流出來。哦。哎，豆腐卡整的話，小魚塊是酸不要落去15分鐘到20分鐘。啊，看整的程度啊。深度，哎，你越沉容易就越久，而且就按你浅浅的，差不多15分鐘就會熟嘅。那我過程哦，你要把它檢查幾度，但係咁要熟透。你冇熟透嘅話，佢中間那你像整亂樣嘅，那同下去佢會震動，那就一天冇熟。哎 ，OK，那這樣就不用下一整。好，15分鐘。好，來嘞！水塘測驗。水塘考來咯。來，好，本大家看一下咧，樣板出題9吹刺鼻跟眉頭 A。小水通過 ，B 染水泡過 ，C 去除根部。我們要先猜拳，誰是拳王？划拳。來，劍斗沙條布，劍斗沙條布，劍斗沙條布。我可以聞一下你那你看有沒有刺鼻位置？才認在去掉根部。你不記得有些用小水淥過，真嘅呢？係啊，你有吃過？係啊，木卡撒韭菜弄的呢。突然想知道，北輝，你的想法沒強用嗎？媽媽說的是對的。對。所以你的答案其實是不一樣的意思嗎？沒有，也是 A 啊。A 啊，對 A 用酵水去通過。那咱處理想先哪一家？就看師傅做乜嘅，我出先乜嘅 C。因為他覺得師傅就先要給去除根部，他有可能只是先切。看起來係暗，因為他要帶根上來也很麻煩的處理。那你一講啊，你咁切。但是都沒有人選 B 就對了。哎，你知道？我不知道啊。就 C 啊。好。看師傅做乜嘅就先乜嘅。好，風水上嘅先係 A，咱水上嘅先係 C， 正確嘅答案係 A。我做乜嘅咧？好，另外呢，在洗淨這個韭菜後呢，要下鍋炒之前呢，先淋下那個小水，好，能提升韭菜的香甜兼消臭。對，消臭也可以哦。那除太加個米頭，有的人烤，有的人不會吃這種烤啊。那我下次鞋子用熱水穿燙一下，除臭。你整個人都需要。啊，你說泡溫泉嗎？好啦，其實我都看一下。剛剛呢，應該都無限的時間呢，還要片呢，然後要韭菜切一點一點的，那就其實也就係按照一般，莫不會吃得多，他趕緊做為他個水拌的蛋口味跟你要味。哎，啊，大家也不用開揚，各位呀，挑管落去先，慢慢的煸一下，炒必香了。玉姐有吃過客家小炒嗎？有，我蠻喜歡吃的。真的哦。我們前幾天演出就表演過後，M L T 吃飯，佢就講啊，我食客家小炒。長那樣點。真的。他第一個點的就是這個。但是客家小炒有沒有跟原住民什麼料理很像的？我想可能是鹹豬肉吧。哦，有哦，因為都是用醃的。對啊，對。而且鹹香的。鳳翻身。你係粽入的啦。哎，粽葉裏面水拌的，表示粽葉。哦，較好看。會有些香味。做給老嘅拌的小米。那要一起蒸嗎？唔是，這樣你煸好伊就會有個米氣會出來。關於要炒香的哈。這份。多一些調油。啊，人老豆公腔下揚州，你都細。好辛苦哦，煸一些炒。你下次可以教一下龍哥，因為龍哥最近也在玩臉書。真的啊，你在做一些短影音啊，現在都是你老婆在弄，不是用高溜子哈。煸一些米酒，提香。都在現場都可以超過飲酒年紀了吧？炒香了以後，韭菜下來。哇，凍香呢。煲仔糕地圖嘅客家菜肴一定要調味嘅，雙不怕唔爭合嗬。對，我其實
因为佢一盆嚟按盆啊。哦。其實我不用同樣嘅重量，所以人家客家小炒不用幾多扣油，人家配就不用幾多，搞好呢種會多一隻煲仔糕嘅米絲。睇下都有試過水板的吧？有啊，凍火。哎，玉姐就冇聽錯嘅哦，水板有吃過嗎？台南迄講嘅蛙粿，蛙粿料保底肚，對，他講你係不用收米。加下水板嚟好料。哇，好漂亮。盖酒那就哈干你好咸哦。加水的就是斜角。那这边，哎，我们毕竟是蓝，对，所以它是斜角。中年的刚刚还没妈妈煮给酒本身，婆婆中午一喝哇，晚上才醒来，睡到小孩不知道在哪，真的。睇下都有試過水板的吧？有啊，凍火。哎，玉姐就冇聽錯嘅哦，水板有吃過嗎？台南迄講嘅蛙粿，蛙粿料保底肚，對，他講你係不用收米。加下水板嚟好料。哇，好漂亮。你還沒有做過嘅西米露的啊，對，我有做過西米露。很漂亮。你們這樣笑啊？還好啦。還好的話，我們玉姐就要幫忙嘍。還有原住民風味的，因為跟講的擺盤，你們會放香蕉葉。對，那個香蕉飯。對。找高麗姐該聊嘍。哎呀，就老樣，他剛也料味。他在江湖上有那個海龍王之稱，AKA 熱愛 Hello Kitty 之男神。因為他又很愛 Hello Kitty，有一種反差萌，反差萌，這樣適合做網紅嘛，哈，有特色，有人物設定。對啊 ，Hello Kitty 幾公分？Hello Kitty 5個蘋果的高度。沒有，他生日幾月幾號？我忘記了。過功。這重點係做菜啦。沒啦。煲仔糕啦。好了。裡面客家小炒煲仔糕，按用就好食咯。懂厲害哦，睇緊個 T 牌看到煲仔糕吧。糖都冇看過，糖多。來吃。來，哇，好晶瑩剔透哦。真的。那水板口感完全冇重用，啲配方很扎實。真嘅呢，這個都有飽足感。睇個家下師傅炒嘅料，哦喲，畫龍點睛。呢度家師傅做完呢檔熟悉嘅客家炒牛嘅米湯。我要學到嘅，加嘅比例要好啲啦。對，再來一塊好了，好好吃哦。對啊，剛才很講小朋友已經動好學啦。那我們來問一下小朋友。它綿綿，啲綿綿，古時候食起來就會感覺當中食糖嘅功用，如果係鹹嘅糖嘅。而且會越吃越上癮的感覺，對，有點越嚼越香的感覺。所以我們這邊也續盤哦。再來，我覺得它有點像那個，就是很有嚼勁的蘿蔔糕。如果用唱的一段嘞，就是來這一個非常好吃。哇！那阿志也帶來一段。哎，注冊就好了。哇，應該拼嘎一下。大概我剛才是大概吹半個就會抽強一多，因為其實它炒過個香梅到大概9吹，其實很搭的。煲仔糕我覺得比那個蘿蔔糕好食多多。係啊 ，QQ 綿綿好食。口感非常的好食。冇錯。不錯呢，師傅大家朋友一致超級厲害的評價。下禮拜太極感咩做了，就可能有個煲仔糕咯。唔過呢，還是要跟藍隊說一下。係啊，哎，你攞去比賽，哎，你嚟做料理。在意比數嗎？需要聽嗎？在意，對，在意嗎？我們先把耳朵割起來。好啦，我上個也先每部分有壓力啦，好，馬上來進行最杯米丸嘅挑戰。家家出好菜，兩嘴這定只聽嘅題目，第限定嘅時間，做出一出最上癮嘅好料理。無論係傳統嘅，也係創新嘅菜式，兩下日日拿出嚟嘅好本店，一家之主好料嘅愛掉上做咯。最杯米丸，家家出好菜，今日都帶我出賣菜，有沒有想點菜一下呢？點菜，既然不該點菜哦，那我要來點一個龍蝦鮑魚山海魚怪羅肉海盜船。
哎，你懂哈嘎巴我就给你点。两下包陷害五鬼落药害陀酸，没有掌声吗？啊！但是也有一道菜可以点啊，他刚有点鼠牛虎兔龙蛇马羊火鸡果汁。果汁，因为改成果汁就可能是债锤了。哎呦，点菜的话，那我们今天来点一个甚至师傅马酒鸡。盖酒，那又哈港音好选哦。真的，尤其是我而且你是说什么是死罪？要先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加水的就是邪教。那等一下，全酒。酒。那这边，哎，我们毕竟是蓝队，所以他我们是是邪教。邪教。我想说给我一点小米酒吧。毕竟是蓝队，我要笑。哎，直接把我拖下去呢。不可能，哎，你风吹。哎，你的鸡酒有嘛个特色么？然后要用传统的土鸡麻油，然后姜麻，姜麻是加种诶，切个种诶。姜麻有含几个种哎，你要不看马个都不呢？你要不看什么的动腔？先跟你们说一下，刚才我们已经领先3分喽。耶！所以等一下不用呛手，好不好？好，最关迷馆有星星吗？有，加油哦！加油！加油加油！好，三等下来看一下，邪教蓝队哦，基本上带来一个盖酒啊，你都有去买提色吗？我哋有亚拜可以用这种水饺皮，哎呦，然后把它拉长，哎呦，然后把它切，有点像是宽面的概念。哇，梦巧你认真喽，认真了。嗯，我们要赢在创意啊！结果是赢在面。错。好，水每一罐哦，梁少嘅加油会变起来了哦。好，有星星冇？有。好了，他们有信心。等一下莫抢够了，等一下眼睛会走出来嘞。我们操，现场马上会倒算喽3、2、1，抢开始。傻傻开始。哦，这我们红队好轻松做就可以了。对啊，轻松做就可以。对，请放3鸡，然后又还吃个小的 Q 吗？不要那么大力。哇，就会要给嗓音。是不是肚子有怨气？这个妈妈真的很厉害耶！手臂也同爸爸演家呀。这个还有准你可以讲这个。真的某年老干老严噶，嘿，好料理嘿老妈妈好的嘛。对啊，从小看到大这样。会怕吗？老公比较怕。啊，你中年的刚哈还没妈妈煮给酒本身。那个婆婆。哇，一喝，然后中午一喝，哇，今天晚上才醒来，睡到小孩不知道在哪，真的。为什么你都有去准备两家卵啊？麻油鸡，然后蓝煎卵呢？哦，那个哦，对，加了麻油煎的。哦，我今天要坐月子，什么意思？不是说不好讲吗？现在3个月还没到这样。你还客家版的亲子冻，真的哇，哎，懂都懂好对啊，啊。客家版的亲子冻。你看先从麻油的倒落去，好，有一系列哈，等下煎卵，哇，就买切其实你们煮菜我们完全不担心。因为我们现在，我很想过去蓝队。我们现在就是你知道，细细乎的比起煎到有是切切的。这样好不好？陈怡，我跟你们沟通一下，因为对面真的输太惨了，我先过去一下，因为你可能连抖位都不会用啊。哦，不会啦。先过去，你们脚架先架起来。好，对，因为先帮我们宣传一下。好的，好。黑猫，这边的手动油，手很细呢。什么？对，我们用那个水饺皮，然后把它拉长切，然后做面条。可是我们刚刚没有看到，好可惜哦。我们现场还有剩吗？还有对，还好。这边是在用干煎哦。对，我们先把就是水分先把它煎出来。它真的是干煎那里，对啊，油都没放对，哎。还没有这个道理吗？就是要走翻摸穷要迄爱阮阿妹还有那个架谱，真的记得会按钮做。城市做法。哎，来了，玉姐表演，我们给镜头看一下。好，海底就把它拉长，慢慢的。还要甩一下吗？甩一下。应该。我怕甩不起来。我是说要唱歌。这个有手劲吧？所以只要拉单边吗？就是把它拉长这样，稍微。对，其实为什么它旁边不用啦？基隆沙紧跟动强呢？你不是还有准备另外一段表演吗？对。可是我们现在有点忙。那这个煮出来冲2个油可以放吗？有啊。
这个是最低温。他根本没开火啊，就煎龙酒的。所以你刚刚挠头是因为这个原因？对，我是在担心说你要的放一太的，然后都会不会揣魔手，给这个火呀。所以用妈要煸好，然后你现在这个鸡要给煸冻怎么办？下个皮啊，要油要出来，安尼，不会擦擦。好，我讲，好，滚喽！我来了。这样的面够吗？够大家吃。大不了就不要加面嘛。行，这是我们的特色。特色不行，你要烫几油？要烫多久？就是大概一下。你现在肉连半熟都还没有，按两边选东西，等一下会不会变那个？糊掉吗？我们可以叫掉麻油，也是香油，其实我们酿起来。哦，要先捞起来。对，要你烫好熟了就先捞起来了。好，不然就印尼剩7、5、6、7、8。我们是来这里学煮菜的吧？好啦，不要找台阶给自己下了，我讲一下，观众 Thank you， 嘎斯妙走菜，他们2个也是有这个最佳勇气代表。他们只有追求最佳勇气奖，我们追求的是第1名。追求的好食，你啊姜麻的煸的有时切切啊吼，啊将姜用落去，姜用都咪煸的有时切切的时候，将用酒落去。对，而且这个是要用红标米酒头。哎，对，一定哦，是的，全酒嘛，超嘛，全部都，而且我这些做菜的，还有2关，还要吗？你还要？器官要。哦，你怎么知道这是我们今天最后一集？开心。对，好，不给太火，你电气滚一下就好了哈。煎软，这片爱煎软，麻油煎软，怎么香？超。你都有好些该煎软，可以这种叉叉的，该磨薄的皮，还有那种带胶的，是不是？对，再加到麻油给就软就会给软以后煎到叉叉的烤。怎么香嘿？怎么香嘿？不过你煎魔术落去煮，规锅会煮到那个肉肉。哎对，一定要按你半煎半炸。今日买你来报名的喏。妈妈来报名的，有看到节目的吗？系啊，看到东上而来，真青椒咧，真嘅呢，青椒青上而来，安用得按椒怎来呢？按摩hand，对。哦呦，那个声音好好听哦，这个味道也很好听，对，很好听，很好闻。你耳朵好多功能哦。看人家痛掉是地。很清透。你要知道，鸡酒追求不是清透，就是磨标豆、磨猪豆、磨米须啊。所以你看我厉不厉害？厉害。中生人呢，很爱去同中医。我能厉害哦。我能来对。我快批了哈。先留着，冬天的时候长得起。哦呦，那个声音好好听哦！这个味道也很好听，对，很好听，很好闻。你耳朵好多功能哦！哇，听到已经剪都唱唱哎哈。好，那我这边真的很放心，没有遇过这么放心的队员了。当稳了，当稳的啦。等下整你切切的是差不多的，不用落去注意下，跟软的咪不记有酒的每一批。哦，该食到中医，食到健衰么？就我讲用总係健身嘅最好咧。講用嘅仲係固健身嘅，完全就健衰麼最好咧，食的就最衰麼最好咧。但是我现在想要热情的邀请你们先来一起听歌，好吗？好，好不好？先让他们专心的做一下。好。那边是什么？呀，那场绵婷婷呢？还有嘛改？还有呀，金针锅。那你有叫麻油係嗎？一滴滴。哦，叫把金腌起來。好，金針菇係用燙嘅。炒，等下我放入去，然後讓它煮。哦，那我們可以來揭曉一下。好，可以。目前上董用半。噔噔噔噔噔。哇！看人家燙掉是地。很清透，有加水，很清透，很清透。看看好。我是很会形容的主持人哦。不是很清透，你知道什么意思吗？什么意思？就是磨标豆、磨猪豆、磨米须啊。所以你看我厉不厉害？厉害。
就是很少把自己的队员形容可以形容到这么不好淋漓尽致。哎，很清透，真的啊。我要这样讲你，要知道基酒追求不是清透，对，但是每一家的做法真的是不一样。但是很少基酒追但是求，很少金酒做清豆的。不是因为它不是清汤，你知道吗？但是我们是要配面吃的啊，对不对？要清爽那你就煮啊。汤面就好了。对啊，我们主打健康啦。对对，现在饮食文化很重视，对对不对？继续哦。好，而且他们有加这个枸杞锅把酒啊，这个又是那个先整个米酒还嘛，是这不用落去。你们现在是煮麻油鸡还是鸡汤？哪有鸡汤？但是我觉得好像你可以下次试试看，换做小米酒会变做哎用拌。哦，哎，我们在家乡的时候就是会用小米酒做麻鸡酒哦，对对对，它的香气会更多一层。太甜了。对，就可是也会加水。对对对，对，因为对这个是蛮甜的。其实跟我们客家的那个红曲鸡酒意思类似，有点类似。其实要用公蟹菜啦，因为咱们店很苗栗还蛮灌黑，因为像我们家张妈妈也是会加水，所以但是不会加那么多，确实，就是因为俺爸爸口内含某些酒，所以我觉得各家的走法某穷用啦。好啦，刚才牛会发差不多，我们就先去倒数喽。好，加油加油！好，天草马收了都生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。马拉松就会吃吃看到最本面一罐鸡酒，那部卡卡站掉喽。前面先分请一个正常了。哎呦，蛮可惜写的，我真的体这白就感受到摄影棚地板跟酒梅安创，哎，千万不要用打火机哦，等下会笑死了。好，而且吃吃给他风吹好不好？好，有個糖條，主要係嘛，講麻油比較多，麻油、酒，大家用下土嘅用，就當真掉。哇，用睇細年曬落去真叫乜水飲補誒，然後中生人咧，喺外迄同中藥。好，好，我哋等一下，好人來等，我講，我就等，我就等。基本上都主持这个节目，还有不能逼婚。我以為只有我爸爸會逼我。这个姜真的變得濃厚，味道出來整個就加分100。人家亂咩見到當好啊，唔過又係甜嘅呢，完全冇酒味。哎，真的不像全酒的。對好甜哦。你這樣在讚美我們嗎？哦，没办法，因为只能这样。好，等一下大家都可以批了哈。哎好嗎？哦，这边的先还是我帮你接先留着，在冬天的时候长个血。好，等一下我来试看一下，它探掉清淡口味的，但是也很好吃哦。哎呦，这朵两片的酒梅好冲哎，中马台湾用品哦。这个面很 Q，很像那个有没有波浪面？对，用啲水饺皮上到嚟啊，吃才有厲害。我们试看哦，风水做非常的好，但是蓝水还没动中医。虽然那煮安久，但是它的肉也不会老。相信哦，大家性感度哦都有想法嘞。不过最美师傅，朋友们来给听呢，稍稍来看了。變種了到大家嘅客家人嘅野酒師傅用版來自教你風水搶本本書。满分！哇，肯定厲害。破紀錄了。係哦，因為家下係3分比賽時間，你一下要滿分嘅料理部分，總共係9等於分。係最高分誒。哇2位真嘅冇嘴睇咯，係食材本嘅分數哦，因為等下係本攬嘴嘅哦。好。3點後來看下攬嘴得到幾多分？4分，好咧，哦。我先講風水都滿分，啲薑麻油比較多，錯牛油煎多，錯。酒又煮到佢翻甜。3隻客家嘢沖點嘅雞酒嘅沖點全部要做到，個有媽媽嘅味道，提示就沖點。所以做3分含辣，喺係有4分嘅話，係咪會本4分？哇，足夠嘅評價哦。啊，冷水鴉片呢，薑麻冇比較多，而面係屬於就加分啦。但是你講煮比安尼 QQ 嘅，我可能咩會本3分。嗰隻面佢上嘅都按嚟做，就一定都特別。好，阿舉4分。
好，风体那片呢，就像师傅讲嘅啦，就比较多香味就出来嘅，是到地度呢就是个转甜嘅味道，喺爱这个同好嘅一个传统嘅味道。那南腿那片呢，香味就出来，啊甜味就出来，大概水饺皮。也是一个很有特色的一个地方，西豆呢，有个白溜嘅口感，都好食。都有创意。系啊，不过面条的部分就咧略啦，你改良一下，对不对？就很棒。唔错，好，等下成绩已经出来，马上出来颁奖喽！耶！好啦，第一季呢，青衣组得到满分呢，已经出来嘅。风吹总共得到嘅係9分，南吹得到4分。风水第一名，恭喜3000嘅要加快啲！恭喜！南翠的阿白得到嘅奖品哈，完全唔是出现过，系传世断打祸气神铁锅煮，好的。恭喜！哇，哎呦，这个火锅哟，好，那玉洁负责拿这个。我拿这个，我拿这个。可以当乐器啊，还可以再当麦克。这个是麦克风，中国这个是鼓。对，我开始了。哪来煮菜？好了，先来问一下蔡元姐哦，你拜来参加新的老太太讲一下。感谢我的婆婆，教我煮了安和式的麻油鸡，用来今比有了机会的分享给大家哈，是托福卡试看看。而且你又会你节目的忠实观众，对，上来按叫中山来，中山来的按家说的嘞。对，惠妹真给懂力哈，又敢不会煮菜。今天我们的人这一集的收视率都是靠你的。还有我们才艺担当呢，能够把这个家的味道这样传承下来，从婆婆给我妈妈，我妈再给我，就是传承这个家的味道，我们是觉得是最开心的事。真嘅，直接感谢你的来。恭喜！好啊，就看到孟桥啊，相信那个观众朋友们动起台讲，哎呦，这一次有带来某穷人的东西，我觉得才艺在精进，然后厨艺也有，恭喜才有，有亲吗？对不对？玉洁，今天是太鲁阁族的代表，来参加哈盖的节目，就蛮感谢。第一次是来煮菜，其实一般来说我在家里的话，就是都煮泡面那类的。这是认真来煮菜，就很开心。汉白嘎子 lawyer 细节，我们可以学1-2句客家话。第一还会讲太假好啊，太假好。哦，走的，早讲就加1分了。恭喜！那份感谢两吹哦，正经呢都表现到动站的，4分呢有节目效果啊，真紧哦。因为呢我们是合家欣赏的，料理除了好厨艺以外，最主要还要快乐。对，快乐才是做菜的精髓关键。没错，不管煮料很有米头，只要你快乐做料理啊，不管煮料很马给米头，对，马给米头，懂后吃的都会很快乐。系啊，天天唱歌，天天煮菜，强下来欢乐就系一家之主的进行，欢迎大家强下来快乐哦。一家之主分享你来到你的节目当中，分享雅木卡嘅好米西，下礼拜再见喽，拜拜。讲累了。